要说在 Fate 的圈子里能和娘化的亚瑟王阿尔托利亚拼人气的，恐怕就非贞德莫属了。这自带法式英雄光环的战斗少女，虽然动画出场不算多，但喜爱她的人却是一点都不少。特别是其黑化版本的黑贞德，更是混合了一股圣洁的邪恶和纯洁的色气。看到她，宅就像是喝了混合红茶一样，有了莫名的兴奋。所以，相信本次我们要来测评的 Q 版黑贞，比之前的牛肉丸和南丁格尔会让大家更感兴趣吧。那闲话不多说，我们马上来看看 Hobby Max 这一次的粘土人黑贞。首先是包装，那因为包装呢和我们之前介绍的几款都是同一类型，正面透光窗，背面手办照片，所以也不多说了，大家看一下就行。那开盒后我们可以看到，相比之前的牛肉丸等，黑贞的配件比较多，除了本体和底座外，还有两把武器，一个是旗枪，一个是短剑。其中旗枪由于又粗又大又长，要是用一般的方法的话，或许不太适合给这么小的贞德搭配，所以呢，制作人想了个别的办法，预先啊把手和武器结合了起来，然后把手腕改成叉烧的部分，这使得本款比较难搞的背手握枪姿势得以实现，不过也让安装时的难度呢增加了不少。反正我是插了半天才插好的，而另一边的短剑采取的是通常的剑柄分离设计，所以安装并不难。装好后我们来看一下整体效果，由于是同一个系列，所以本款 Q 版黑贞也有着此前那几款粘土人同样的优点，其细节丰富，内容完善，内衬礼服，外装盔甲，左手持剑，右手握枪，原画有的元素基本上都没有漏掉。而在动作设计上，本款黑贞基本是沿用了第三组卡面的样式，不过由于粘土人头身比的关系呢，在侧身歪头的表达上也就只能是意思意思了。也正是因为在体态上的表现会有较大差异，所以刚开始呢会让人以为这是一个原创动作，不过就效果来说倒是也并不差，个人感觉其实要比之前的几个都更好一些，动作丰富了不少。看完整体我们再来说一下细节，那细节方面呢，个人认为本款还是有些差异的。首先是基本的部分，头发、身体、皮肤涂装、水贴等，这些依然是原先的较高水准，相当细腻和清晰，已经是不需要多说的了。只要是收过之前的几款的小伙伴应该都不会有异议，特别是在身体的表现上啊，和之前的牛肉丸一样，在粘土人上把凹凸有致的身材表现出来的应该也没谁了。不过在这一块上，虽然制作细节 OK， 但表情略有点微妙，没有表现出黑贞的霸气。或许细看和卡面差不多，但二头身的粘土人本身自带萌属性，所以整体的感觉就软了，有点像是白贞的 cos。再来是脖子上的链子，链子这一块呢并不清晰，不知道的人恐怕是认不出来。不过这么小比例的 Q 版上的小配件，大概也确实是难以把链子的效果完全做出来吧。最后一个比较明显的问题是左手的剑略微有点歪啊，不知道是不是中奖。那这个呢，在某些镜头下还是比较清楚的，建议尝试用热水或者吹风机调整一下。除了这几点外，其他基本就都是优点了，而其中盔甲的部分可以说是相当的精妙，不但有足够的金属质感，而且内部还有细碎的晶片纹理，在灯光的映衬下真的很像游戏里常说的那种玄冥憨铁，可以说是非常适合黑贞，比原画中的感觉更棒。除了盔甲外，由于动作和姿势的关系呢，黑贞的内衬裙摆也做出了配合姿势的调整，不但让角色更具动感，还很好的体现出了黑贞的大胆。虽说 Q 版粘土人的胖子似乎并不会怎么吸引人，但出人意料的白色还是会让不少人心头一喜。自家的黑贞看来内在还是很保守的嘛。好了，那本款 Q 版黑贞的所有内容呢，差不多就是这些。最后依然总结一下，总的来说，本款的质量依然是相当有保证的，各处的表现都相当可以，其中盔甲的效果非常的好，相信对于贞德爱好者来说也是值得收入的一支。那么我是非专业塑料小人清洁师编导，我们下期再见。